先前的豪大雨加上近日间歇性阵雨，为全台水情带来了丰沛的雨量。但在天气放晴之后，民众要注意的就不只是疫情的防堵，社区中的积水容器更是登革热的爆发来源。盐城区福北里里长就赶紧呼吁里民要多加注意周边环境的清洁。马桶啊，还有浴缸啊，他们讲啊，我讲问我想想要什么样的呢？你想讲要成林，这不然要成林嘛？所以讲咱区议员讲，吼、哦，随时啊都来叮咛这个代志啊。对。哦，啊个咱有关市政府吼、哦、会当会资源会有限啊，啊因会当。伊会当做诶部分吼，咱讲真诶，伊嘛动员两摆啊，两摆吼拢来处理啊。啊，所以讲，遮物件是你来代志，我平常时大家小项，我拢来处理。里长的担忧不是没有原因，之前福北里内就曾经爆发过登革热病例达60人，希望里民要有警觉，也会跟市府相关单位反映隐藏社区角落的资深员。不要让登革热再度出现在邻里中。因为这登革热，刚才咪讲啊，拿起来吼，之前咱不，阮之前是恩家堡第一名，登革热第一名，伊五十七个啊，一个里57个，要60个哦。福北里长进一步提到，现在整个里办公室绷紧神经，全面防堵新冠疫情，但是连日的阵雨也让他不得不注意雨后的登革热防治。呼吁里民积水容器要记得常清理，屋檐排水管也要注意不要堵塞，全民防疫也要防登革热。记者李佳龙采访报道。